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马英九。各位都知道，世界上很重要的一个卫生组织就叫做世界卫生组织 WHO。 我们在两年前就以观察员的身份，中华台北的名称，参加了他所举办一年一度的世界卫生大会，叫做 WHA。 那这三年来呢，不论是我们收到的邀请函，或者在会议上的议事文书上面用的都是中华台北观察员，然后我们去参加的卫生署长都被称为是部长，用 minister。 结果呢，最近则发现在去年他们内部发布的一个密件当中呢，却仍然称呼我们是中国台湾，在国内呢造成轩然大波。我在前两天呢也召开记者会，向世界卫生组织抗议，也向中国大陆当局抗议，同时也批评民进党这样做法是不对的，因为他们任内呢，他的条件比我们更差，他却没有表示抗议。这个事情发生之后，中国大陆也出来表示，他们所了解的，我们还是应该这个名称是这个中华台北，身份呢是观察员等等，但是我还是要求外交部以及卫生署要向世界卫生组织表达抗议，因为世界卫生组织是一个地位崇高的专业性的国际组织，不能够表里不一，不能够用这种不合理不公平的方式来对待我们。而这个大会呢，就是世界卫生大会 WHA 即将在5月16号开幕，我国的代表团就是由卫生署长邱文达博士亲自领军。那么在国内也爆发了，到底该不该去呢？要不要退席抗议呢？等等。那如果是你的话，你会怎么做这个决定呢？今天我们特别呢邀请了两位卫生署的前署长来给我们分享他们的经验跟观察，一位是前署长叶金川先生，一位是前署长杨志良先生。他们两位都分别在前年跟去年代表中华民国到日内瓦去出席世界卫生大会，由他们两位来告诉我们到底出席这个会议对我们有多么重要，到底我们要怎么样来面对这样的挑战。那是不是请叶前署长先开始？因为在2009之前，其实我们中华民国申请了12次 要入会，有2次还是用观察员的身份去申请，那么其实12次都断议而归了。那个当然是在李登辉有4年总统，那么陈水扁总统有8年、嗯、那么有18次他们是正式参加，是用台湾 China 的名义去参加，中国台湾，中国台湾、哦、那当然抗议就每次都需要去抗议那么在2009我们跟这个世界卫生组织沟通以后，他们发了一个函给我，但那这个是Margaret 就是他们的那个陈冯富珍，陈冯富珍是干事长那么这个是我 Doctor 叶金川，他的名称是 Minister 就是部长。那么这个是邀请函，那再来就是他们的大会的手册大会手册就写得很清楚，也是 Chinese Taipei 那 Doctor 金川叶那 Minister， 那我们是署长，但是实际上他英文是部长的意思那在那个他们的次序册里面有中文，因为他中文是6种国这个通用的语言他的中文是中华台北，我们的正式名称不是这个有些媒体乱讲的这个中国台北中什么中，就是中华台北，只有这个字这样。那么这个是经过我们很就是跟当然那个外交部那个谢武桥大使在日内瓦也跟他们沟通了很久，那终于这个达到这样的一个目标了。虽然我们都对中华台北不满意，但是至少我们能够站上舞台，能够跟世界各国能够平等的跟他们来会谈这样。两个问题想请教：第一，你在会场上有见到大陆的卫生部长，你们互动怎么样？我们不是在会场上见到，事实上有安排1小时的正式的会议那他们5个人，我们5个人，他部长我署长，然后他们的疾管局长我们的疾管局长，他们的什么国建局长我们的国建局长，就这样五个面对面，就是这样排就那
完全对等的。嗯哼哼。那所以不是这样而已。那么我们跟美国，这个是他们的、嗯、现在还是部长，部长叫 Sebelius、嗯、那么这个是欧盟的部长，嗯、哼哼，就是欧盟的卫生部长，我们也是跟他们正式的会议。那当然这是会议完大家合照了，所以可以很清楚的讲，如果我是一个省，他卫生部长、美国卫生部长、欧盟卫生部长，还有加拿大、日本。重要的国家我们都见到了，而且是正式的会议、嗯、他干嘛跟你一个省去开这个会呢、嗯、所以你去参加当然就是这个目的啊，就是在国际上、在媒体上还有在国与国之间、嗯、就是我们是中华民国啊，跟美国、中华民国跟欧盟就是正式的会谈嘛。嗯、我去的时候呢，因为叶署长打了前锋嘛，所有的东西都是一样的、嗯哦、都跟那个一样，而且见到更多的国家的部长，都是双边会谈。嗯那么也跟中国大陆的陈楚部长，不是一小时，我们谈了一个下午。这个他们的这个我已经数不清楚多少人了、哦，大概我们有将近没有十个，有七八个，他们也是一样。我们、嗯、因为这个健康议题哦，是所有人类共同的期盼嘛哈、哦。在这个场合我们就没有什么政治的问题，所以都是因为两岸这个人民来往那么多，这个物资的这个来往啊、哦、这个货物的来往也非常的密切啊、哦、所以这个民众的健康是非常的需要合作的啊，所以谈了很多。我想这个不分男女啊、哦、我们国人的健康一定要确保，这个绝对需要跟对岸呢、啊、某种程度的一种合作啊。嗯，对，我想请教你们两位都参加过日内瓦的世界卫生大会，那他会议好几天的时间，是一定都有出席很多个不同的会议，是在出席这很多个不同会议的场合，当他们提到你所来自的国家的时候，他们是不是都是说称呼你中华台北、也有直接就称呼台湾的，但从来没有一个说迁拿台湾的，从来没有、哦、没有人、都没有人说，都没有这个台湾 China 没有或者没有，我签到台湾，我台湾签到都没有，要不然强力是台北，要么就直接就说我们台湾，要不然是台湾是地名嘛，或者是就是中华台北。我记得这个在叶署长打前锋以后，我们第二年去的专家更多，我记得好像是参加过15场各种15场的专业的讨论，而且我们中华民国的这个发言呢、哦，好像是各国里面。在这个专业里面是数一数二的、嗯、我们学人多，我们也提供了很多。我要补充一下，就说其实大部分人他不知道，就是跟我碰面的部长，他们现在台北很拗口，对，他们几乎都说就台湾、台湾，因为台湾很容易，很容易念嘛，通用、啊、很通用嘛、然后我们那个就是他讲的，其实是大会，我只参加大会。那另外有 A 委员会、B 委员会，那个要举牌啊，举牌那个就是 Chinese Taipei 那个牌子上的，我赶快把它举起来，就变那个很清楚是 Chinese Taipei。你要发言的时候先举牌，对，主席才会叫你，是吧？对对，是 Chinese Taipei。但是很多人哈、哦，有时候都忘了那是台湾，就是因为台湾比较容易，他们就知道台湾嘛。对 ，Chinese Taipei 有时候都讲不出来啊。对，在那里啊、哦，跟所有那些部长。绝对都是大家都是我们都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这样来谈的，从来没有跟你说、有什么矮化的，我最起码我个人是完全没有那样的感觉。所以说在参加会议的场合跟那个阶段啊、所有的文书乃至于口语的沟通，不是称呼台湾就是称呼中华台北，对，而台湾的次数可能还多一点，是不是这样？是，我觉得台湾其实大家都知道在卫生方面的成就，不论是健保或者防疫啊，还有我们的医疗水准，在全世界来讲都是相当先进的，所以我们出来讲话人家会听，因为他知道我们的这是我们的强项啊。那当然这个杨爽，你可不可以告诉我们啊，我们参加这些会议啊，已经有2次经验了，还有哪些东西我们拿出来人家会感觉到有值得学习呢，或者有值得接纳的这种需要？我记得这个那时候是叶署长去的时候啊，有宣布我们要捐赠疫苗嘛，啊，在杨署长任内你有公开宣布过，是是，像这一类的话呢应该都会受到这个国际组织的欢迎的，像这一类的还有没有哪些我们可以做的？我想非常清楚啊，那个我们的公共卫生啊，是世界上
是对开发国家来讲，开发中国家来讲是一个典范啊。嗯这个我们国人很少人知道啊，我们的平均余命啊，平均寿命已经超过美国了。嗯，我们跟英国相当啊。嗯，我们的婴儿死亡率、孕产妇死亡率都比美国还低。嗯，那是因为我们有全民的健康照护。嗯，那么这个在防疫上啊，随便讲一个了，这个我们去年啊，新加坡的人口是台湾的3.5分之1，嗯，它的登革热是我们的4倍，所以相差十几倍啊。哦，所以我们这很多地方都有很好的这个成效啊。那么这是很多国家可以来学的。比方说我们这个来访问我们谈的全民健保的，我可以讲说这个络绎不绝啊，络绎不绝。那么这个当然我们有学习的地方，比方说我们还是希望加入。这个因为民众的健康的提升呢是永无止境啊。比方说我们的肺结核还是比美国日本要高啊。所以我们一直希望在世界卫生组织里面有一个这个防治肺结核的一个网络，我们想参加。还有一个 Infosen， 就是这个食品卫生安全的这个机制啊。那么很多我们还是希望因为这是永无止境的啊。那么还有呢，就像这个食品卫生啊，比方说前一阵子大家讨论很多的这个瘦肉精啊，这个都是需要我们就 harmonize， 就是希望要协和化，这个对于我们输出或者是我们进口都有很大的帮助。那么这个都是需要在国际上来努力。如果不参加这些WHA 或 WHO 的话，你缺少这个机制是对我们国人的健康，甚至于对我们的贸易啊，对我们的各种食品卫生的安全都是不利的。所以就像刚刚讲的，我们大家都不满意我们用中华台北啊，可是这个是目前呢，可能是一个最好的安排啊。那么这个去年我到那边去，那么有我们台湾区的同胞，那么我也跟他们一样啊，他们在那边游行表示不满意，我跟他们一样不满意嘛。我们当然希望变成一个正式的会员啊，但是今天大环境是如此。那另外一点，我是觉得说，这个世界卫生组织的高层啊，事实上是失格的，因为他迫于这个世界的舆论，一定要让台湾，因为台湾是太重要的一个国家啊，那么没有我们这个对于世界这个卫生啊是一个损失啊，但是他又迫于中国大陆来签这样的一个秘密的协定啊，我觉得以我个人来讲，这是失格的事情。那我就请教一下叶前署长啊。我们自从2年前开始参加世界卫生大会之后，跟世界卫生组织的互动增加了。对于我们国内啊，包括疫情啊或者其他方面，到底有哪些实质的好处？我比个方哈，就说很多人就说啊，你为了那4分钟去世界卫生大会，那这真的是这是误会了哈。其实刚刚我也讲，我们跟欧盟、跟美国、跟很多小国家了，那重要的国家还有加拿大、日本哈，那都有会谈。那么跟美国的我讲就好了哈，我们请求他帮忙我们那个食品卫生，就是 FDA 的哈，还有疾管局的 CDC， 他们这部分做的比我们好很多，就研究或是调查。但是他那个部长向我们请教说，你们怎么可能你们可以做到全民健保，而且做那么好？他知道哦，他知道台湾就是他们要的那个目标，类似这样。欧盟也是，那日本呢，我们跟他更近，那个可以交换。那所以这实际上就是一个很实质的外交，就是那我们邦交国那不用说，23国嘛，那不参加这个大会也碰得到。但是其他未邦交国，就是没有邦交国在那边，那个墨西哥的啦或者什么，就还是可以见得到，而且跟他们沟通啊。所以我觉得这一点啊，也是我上次出国的时候啊，在拉丁美洲遇到了一个大国啊，那我强调说他处理H1N1 疫情处理的不错，我表示敬佩，他牺牲了他们的一些经济发展啊，然后处理疫情处理很好。我说呢，我们很快的就会有自己的疫苗。他听了吓一跳，他说你们自己会做疫苗？我说会啊，我说10月、11月我们就会出来了。那像你这样的话，就讲说你有这个世界卫生大会这样的方式，这种场合去让他们了解我们，我们也可以向他们学习，所以这样的机会是非常值得珍视的。我想两位都同样的看法啊，不要因为他内部的文件上对我们不敬啊，我们就放弃参加的机会。那我就想知道，我们过去尤其是在署长你处理 H1N1 新流感的时候啊，
我们跟世界卫生组织的关系到底给我们带来哪些具体的好处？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平台，不但是分享资讯了，还分享很多的技术跟材料。比方说我们台湾做了1000万剂的这个疫苗啊，那个疫苗的病毒株最先就是从世界卫生组织提供给我们的，啊，是在第一个时间就提供给我们的。嗯，所以不光是资讯，还有实际上这种疫苗啊，这是因为这个人类的健康是大家要互相帮忙的。嗯，所以在从这个角度来看啊，往后啊，我们事实上我也请外交部去做必要的抗议啦这些的，但是世界卫生组织的活动，我们还是应该继续参加。这样不是只有世界卫生组织了，就说从世界卫生组织，我们看到台湾的软实力，其实很多国家大家都看到，其实媒体也都看得到。那么用这样子的例子来说服其他国家，像美国、欧盟、日本，就说让我们加入气象组织，让我们加入航空组织，那个环保组织，其实他们是三赢的啊，对世界是赢的，对台湾是赢的，对中国大陆也是赢家，必须要去。除了这个世界卫生组织以外，我们应该参加更多的这个世界组织，这样是。各位网友，我们听到两位前卫生署长对于我们中华民国参与世卫组织的这样的一些看法之后，我想大家都觉得非常的感慨，因为经过我们多年的努力，38年来没有机会参与世界卫生大会，总算能够去了。过去的12年，年年申请都打了回票。虽然后来让我们参加部分这个专业性技术性的会议，但是层级呢最多只能到局长，然后呢名称是中国台湾，一直到我们上任之后才把它改成了中华台北，现在公开的文件里面通通都是中华台北，都是观察员，都是卫生部长 Minister of Health， 都是这样的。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实在不宜轻言不参加。实际上署长跟我讲，他们在对谈的时候也问过我们反对党的人说，如果今天是你们执政，你是不是也不去，他们都说不出话来。事实上呢，在我们上任之前，在我们反对党的主席担任副院长的时候，有6次参加世界卫生组织的专业性的活动，用的名称就是中国台湾，那个时候他们怎么没有退出呢？我觉得这一点呢，希望大家不要在政治上去斗争。今天中华民国所面对的艰难的国际情势，不论谁当政都是一样的，我们要团结啊！谁满意中华台北这个名称嘛？我们名称是中华民国啊，可是在这种情况下我们能参加，其实是最有办法让大家了解台湾的软实力。两位署长讲得非常清楚，人家了解我们软实力之后，反而会支持我们参加，甚至于参加其他的国际组织。今天非常谢谢两位来参加，让社会大众能够充分的了解。谢谢两位，谢谢。